看向私聊老师即可。我们来看视频中的图解。鼻子在相学中代表着一个人的事业运和金钱运，也可以看出一个人的品性和能力。如果一个人的鼻头位置丰隆有肉，鼻梁挺直的话，这种人大多对自己很有自信，而且富有爱心，乐于助人，有着很强的上进心，而且性格开朗大方，个人能力非常强，也善于处理人际关系，能够积攒下丰厚的人脉关系，赚钱能力非常强，事业容易成功，而且意志力坚韧，做事坚持，即使失败了也能重新再爬起来。需要看相或者批八字，可以加老师微信 66723319。